这个就是电磁炉的内部结构，维修起来真的很简单。电磁炉开机后功能乱跳，把生锈的弹簧换掉就好了。电磁炉插电，家里的空开就跳了，更换功率管、整流桥就好了。电磁炉加热几分钟就停了，更换功率管旁边的传感器就好了。电磁炉开机就出现故障代码，更换这几颗检测电阻就好了。电磁炉换了功率管以后，只能加热几秒钟又坏了，直接把电源模块一起换了就好了。